知道让台湾食物好吃的秘密是什么吗？调味料。让食物好吃的秘密就是调味料。调味的意思就是改变味道，让食物更好吃。有的调味料除了能让食物更好吃，还能用来当作生活中的形容词。常用的调味料：葱、姜、蒜、酱油、盐巴、醋、辣椒、香菜和九层塔等等，都是台湾食物里常见的调味料。葱是重要的调味料。除了调味以外，台湾人也喜欢葱的发音，会使用葱代表聪明的聪，所以有了吃葱就会变聪明的说法。醋除了是调味料之外，还因为它本身的特别酸味，让人联想到看到别人有，可是自己没有时，会产生一种心里酸酸的感觉。于是有了吃醋这个形容词。比如说，妈妈比较喜欢弟弟，所以哥哥常常会吃弟弟的醋。醋，生活中醋的酸味还能表达出轻重不同的意思。轻的有开玩笑的意思，重的有嘲笑别人、嫉妒别人的意思。比如说，他说话好酸啊，他最喜欢酸别人了。说话的意思是轻还是重，要看说话时的情况和说话双方的关系来决定。糖应该是调味料中最受人欢迎的。糖的甜味让人很难不心动的，所以在生活中，我们就常常用甜这个字表达一个人很会说话，说的让人听了心里甜蜜蜜的。比如说，你的嘴巴最甜了，他的甜言蜜语能让许多女人心动。辣椒，吃辣椒会让人产生像火一样的热感，也会让人吃了还想再吃，所以我们就用辣椒的辣来形容一种特别迷人的美丽，好像吃辣椒以后产生的火热感觉，让人看了还想再看。比如说，她穿的裙子这么短，真是辣。还有像辣妹、辣妈这类的名词。影片5：酸甜苦辣。这碗甜汤是大姐特别请厨师做的，代表我们全家甜甜蜜蜜的感情啊！哇，那一定要把这碗汤全喝光！来来来，大家赶快喝！够不够甜啊？不够，我觉得不够甜。我们家的感情比较甜。
吃火锅啊，一定要配火锅料，少了火锅料的味道，火锅就不好吃了。我要一点辣椒。奶奶，辣椒吃多了会变辣妹哦。宝贝孙啊，你是要赞美奶奶，还是酸奶奶？哎，他当然是在赞美奶奶啦，他的嘴巴最甜了。谁说的？他的嘴巴没有我的甜吧？影片问答。问题1：大嫂用什么来形容全家人的感情？大嫂用甜和蜜这2个词来形容全家的感情。蜜指的是蜂蜜的甜味，常常和甜一起使用。比如说，他们的感情甜如蜜。我们一家人过着甜甜蜜蜜的生活。问题2：孙子看到奶奶吃辣椒以后的反应是什么？孙子用开玩笑的方式嘲笑奶奶是辣妹。这可以用在家人或朋友之间，在不太认识的人面前就不合适了，因为这样的玩笑话会让人觉得很随便，不太礼貌。问题3：在影片中，酸被用来形容什么？在影片中，酸被奶奶用来当作动词，有嘲笑的意思。也就是孙子对奶奶说：“辣椒吃多了会变成辣妹。”这句话有孙子在嘲笑奶奶，跟奶奶开玩笑的意思。问题4：在影片中，甜被用来形容什么？在影片中，甜被大嫂用来形容全家人的感情，甜也被孙女用来形容自己很会说好听的话。你认识这些语法吗？语法1：比较，形容2个东西之间的不同，或是在2个东西之间做选择时常常使用，也可以是一个建议。他为什么来台湾学中文？因为他觉得台湾比较安全，也比较方便，还有台湾的传统字也比较好看。语法2：比较，形容2个东西之间的不同，或是在2个东西之间做选择时常常使用，也可以是一个建议。你要喝咖啡还是奶茶？我比较喜欢喝咖啡，特别是不加糖也不加奶的黑咖啡。短文。这个周末我们全家一起去吃火锅。奶奶觉得吃火锅最重要的就是火锅的调味料，因为每一种调味料都能让火锅变得更好吃。火锅的调味料有很多种，
每个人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选择自己喜欢吃的调味料。所以，大家虽然在一起吃火锅，可是每个人吃到的味道都有一点不同。这也是台湾人觉得吃火锅比较有趣的原因。你学会了吗？问题1：哪一种调味料跟聪明有关系？问题2：我们会用哪一种味道来形容感情很好？问题3：下面哪一张图跟“辣”这个字有关系？